咳嗽、卡血，你的肺怎么了？每年季节交替，各大医院急诊室、呼吸科都会涌入大量因为发热、咳嗽、咳痰、卡血而来就诊的病人。这些我们常见的临床症状和体征，通常和哪些疾病相关联？它们的影像表现又有怎样的特征？就是我们今天这一讲要和大家一起学习的内容。发热，通常你到了医院，医生首先会让你去查血常规，看看白细胞高不高，如果明显增高，再结合你是否有寒战、高热、胸痛、咳嗽、卡铁锈色痰等表现，初步判断你是否得了肺炎。在所有的诊断依据中，一张 X 线全胸片或胸部 CT 片往往是最后定性诊断的标准。影像长按病变的解剖部位分为大叶性、小叶性和间质性肺炎，其各有不同的临床表现和病理过程。大叶性肺炎常表现为密度均匀的致密隐，累及肺段表现为片状或三角形致密隐，累及整个肺叶则呈以叶尖裂为界的大片状致密隐。实变隐中常可见透亮支气管隐及空气支气管征，多需要和肺部张、阻塞性肺炎以及大叶性干络样肺炎相鉴别。小叶性肺炎多位于两肺中下野的内中带，表现为肺纹理增多、模糊，多发散在斑片状隐，边缘模糊不清，密度不均。间质性肺炎常表现为肺纹理的增粗、模糊，交织成网状或小斑片状隐，小叶间隔增厚，有时可见胸膜下陷。除了寒战、高热、胸痛等全身中毒症状外，如果咳嗽逐渐加重并卡大量浓臭痰，血中白细胞总数明显增加，还应考虑到肺脓肿的可能。病灶较早时呈肺内致密的团状隐，其后形成后壁空洞，其内缘常较光整，底部常见气液平面。急性肺脓肿由于脓肿周围存在炎性浸润，空洞壁周围常见模糊的渗出隐。慢性肺脓肿，脓肿周围炎性浸润吸收减少，空洞壁变薄，腔也缩小，周围有较多紊乱的条索状纤维病变。增强 CT 可见脓肿壁较明显的强化。肺脓肿的空洞需要与癌性空洞和结核性空洞相鉴别。发热是一个常见的体征，不同的热型往往也提示不同的疾病。如果是午后低热，其伴有盗汗、消瘦、食欲缺乏、咳嗽、胸痛、卡血等，更多的提示为肺结核。该病多起病缓慢，病程长，需以临床症状、影像学表现和痰菌检查为依据进行综合诊断。基本病理为渗出、增殖和变质。临床上常分为5型，即原发型肺结核、血型播散型肺结核、继发型肺结核、结核性胸膜炎和其他肺外结核。根据这几个类型来学习，有助于我们更加系统地理解肺结核的不同表现，理清它们的关系。原发型肺结核包括原发综合征和胸内淋巴结结核，多见于儿童和青少年。原发综合征典型呈哑铃状表现，包括原发浸润灶，临近胸膜处的肺内原发病灶多位于中上肺叶，呈圆形、类圆形或局限性斑片隐。淋巴管炎为自原发病灶向肺门走行的不规则条索状隐。肺门纵隔淋巴结增大，表现为肺门隐增大或纵隔淋巴结增大，并突向肺叶。若原发病灶和引流支气管炎被吸收，则仅显示肺门和纵隔淋巴结增大，即为胸内淋巴结结核。血型播散型肺结核分为急性、亚急性和慢性。急性者又称为急性粟粒型肺结核，表现为两肺弥漫分布的粟粒状隐，粟粒大小为1到3毫米，边缘较清晰。典型征象表现为3均匀，即分布均匀、大小均匀和密度均匀。亚急性和慢性者表现为双肺中上野
粟粒状或较粟粒更大的小结节影，其大小不一，密度不等，分布不均。肺尖部及锁骨下病灶可为硬结、钙化及纤维化，而其余病灶呈增殖或渗出性改变。3. 继发性肺结核为成年人肺结核中最常见的类型，包括浸润性肺结核、结核球、干络性肺炎和纤维空洞性肺结核等。其中浸润性肺结核表现多种多样，主要征象为局限性斑片影，见于两肺上叶尖段、后段和下叶背段。大叶性干络性肺炎表现为大片致密性实变，其内可见不规则虫式样空洞。增殖性病灶排列成梅花瓣状或树芽针，为结核病的较典型表现。结核球圆形或椭圆形，边缘清晰，轮廓光滑，密度较高，内部可见钙化，周围常见散在的纤维增殖性病灶，称卫星灶。结核性空洞，壁薄，壁内外缘较光滑，周围可有卫星灶。硬结钙化或锁条影，提示病灶愈合。纤维空洞性肺结核属于晚期类型，常显示为纤维空洞，以上中肺野常见，壁厚，内壁光整，空洞周围改变，可见不同程度的钙化或大量纤维化病灶。肺叶变形，病变的肺叶收缩，常见患侧肺门上提，肺纹理紊乱，呈垂柳状，代偿性肺气肿，胸膜增厚粘连，纵隔向患侧移位。4. 结核性胸膜炎表现为不同程度的胸腔积液，慢性者可见胸膜广泛或局限性增厚，可伴有钙化。肺结核的影像表现呈多样性，结合病史、影像学特点以及实验室检查，往往能做出较准确的诊断。呼吸科的患者除了咳嗽、发热外，还有一个常见的就诊体征就是卡血，影像学依然是其重要的诊断依据。这张胸片可见两肺纹理增粗、紊乱，仔细观察可见多发小囊样透亮区，呈卷发样表现。进一步胸部 CT， 两肺多发囊样透亮区，呈簇状排列成葡萄串状，支气管壁可见粗细不均的增厚，周围见小片状渗出其纤维条索状影，这就是典型的支气管扩张的表现。发热、咳嗽、卡血，相同的症状可以是不同的疾病，不同的疾病也可以表现出相同的症状，怎么办？一张 X 线胸片或胸部 CT 片能够帮助你更好地发现病灶，诊断疾病。只有熟悉了每一种常见疾病的典型影像学表现，才能在临床工作中灵活地运用，为我们准确的诊断和鉴别诊断打下基础。当然，除了肺炎、肺脓肿、肺结核、支气管扩张等，如果出现了这些症状，我们还要排除肺部肿瘤。如何诊断、如何鉴别，依然要靠 X 线胸片或胸部 CT。那么下一节课我们会继续学习呼吸系统的常见疾病，肺部肿瘤。谢谢大家。